那一个呢，就是这个赖清德哈，八月要访问巴拉圭，他要过境美国。巴拉圭这个亲台湾的这个候选人当选了嘛？那根据唐湘龙的哈独家消息，他说呢啊，美方啊要冷遇赖清德，所以只承诺哈一场乔宴，而且还不可以公开。此外呢，美方没有任何的官员跟赖清德会面，也不允许啊跟共和党的议长麦卡锡见面。美方对于赖清德的美国行再三警告，连跟美国那么好的萧美琴不断的交涉没有用，所以赖清德会受到礼遇。记不记得赖清德前几天在这个宜兰的时候讲，有没有啊？当台湾总统走入白宫啊，这个政治目标就达成了啊。我跟谢大使的直播有特别讲这一刻30分钟，讲得非常的完整。大家如果这个错过的话，记得世界越来越炉去补课。那当然侯友宜也要去。侯友宜说呢啊，美国是我们长期坚定的盟友，台美关系友谊长存，我们要跟美国跟民主自由站在一起。那同时在民调部分，赖清德的子弟兵林俊宪说，赖清德失去的选票是被柯文哲抢走，起码流失5%。一开始我就先请这个委员来看一下，当这个里面不管如何，这个主帅都已经出列了嘛啊，那每个党有每个党的问题啊，每个候选人有每个候选的问题。大的来看哈，你觉得对于国民党来讲，或是对于所以我们线上的辣粉来讲，如何下架赖清德，还有这个美国真的支持他吗？怎么看？美国当然是在中国大陆的压力底下，不敢公开或者有任何动作被解释为支持赖清德，这很清楚。但是不表示美国白宫以外的其他单位，比如说国会，会嚣嚣攘攘的去支持赖清德，这两码子事。美国支持赖清德，大部分人有他的战略意义，就是说，反正我就把台湾弄得让你这个中国大陆很头痛，你打也不是，不打也不是，这是美国的最高的战略。那如果要打的话，要想办法削弱中国大陆的实力，并且借着台湾在解放军的这个台海战争中的理由啦，所以要求欧洲各国配合美国强力制裁中国大陆，要不然他找不到制裁理由啊。那有没有美国人这个心思的，多的是啊。那现在是因为拜登要竞选连任，所以他不方便去执行这个策略，他必须要跟中国大陆很多地方谈啊，买公债啦，这个可不可以俄乌战争的时候不要给俄罗斯太多的助力啦？还想个11月来个拜习会啊？对啊，来个拜习会啊，让我对华尔街能交代啊，不要完全听华盛顿那些政客的话。这是拜登要达成的目的。那面对这样的状况，他对赖清德不可能给予太高的礼遇，甚至还会冷待。那就像说上一次蔡英文去见这个麦卡锡一样低头做人啊，对不对？可怜兮兮的啊。可是这是拜登的整个管控整个局面的目标啊，就连乔宴都不可以公开。对呀，就是到这种程度。所以我是认为唐湘龙讲这个是应该有所本，也符合我们大家的判断啊。我让亮哥再补充一下哈，对于这个赖清德到美国，还有侯友宜要去这个访美，你觉得这个他们分别会获得什么样的对待？以你的这个判断来讲，美国现在对于赖清德来讲，真的是开始有疑虑。赖清德说不能移美，但美国是不是有点依赖？特别是他说要这个走入白宫。那个我早上刚好碰到唐湘龙他是跟我说他梦到了，可是根据我的经验他每次梦到都很准，都蛮准的，怪了。而且他公开讲他说我又梦到了，这个我他一定是有一些消息来源啊。那因为我觉得赖清德去美国的时间刚好是八月中嘛，就是有点尴尬，就是美国现在的策略是高层的密集访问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是中间是不能出错的，就不能够让中国说你踩了我的红线，所以我不跟你玩了，对，门又关起来。而且他是要步步往上走的，因为9月9号就 G20 嘛，那拜登那个场合会见到习近平，所以虽然不一定是在那边高峰会啦，那11月 APEC 总会有高峰会嘛，那当然对美国来讲，他认为最好的情况就是9月9号也可以打个招呼，那11月就顺了，
就有一个高峰会啊，所以我认为他绝对不会允许踩红线。那可是赖清德的时间就刚好是八月中，到八月中那一带了，那所以我觉得唐蛟龙讲的是对的啦，那只是说他不知道会用什么形式来表现。如果说只能够有一个乔宴，那赖清德就会很尴尬，而且还不能公开。你要选择纽约还是华盛顿？嗯，这个事实上是很尴尬的事情哦。那比如说你到纽约过夜，啊，结果晚上没有活动，对，那不是很尴尬吗？因为你华盛顿不可能没有乔宴了，这太奇怪了。对，哦，那当然你那个 AIT 的 office 你可不可以去啊？比照吴钊燮跟顾立雄那个规格，而且可以自由拍照，还可以带摄影师进去。对，你会有这个规格吗？而且那个并不是 DC 哦，不是特区啊，是在过一条河的对面啊，对，马里兰州了。对啊，马里兰州嘛，所以就是，然后你国务院跟白宫，你到底可以见到哪些人啊？我觉得这些东西，我觉得中国大陆一定都会知道。因为你要建立慢慢趋好的往方那个方向走，你不可能有意外。事实上，金老师，我今天也刚好碰到他，他跟我说就是两个字啦，叫 no surprise。no surprise。哦，因为是 no surprise， 所以为什么唐蛟龙会梦到嘛？因为就会开始传出一些讯息。所以谁会是美选之人呢？觉得目前美国，我坦白讲啦，美国罗森伯格第一个来就见侯友宜嘛。他事实上觉得侯友宜是比较稳定的，这是事实。就还是回到 no surprise， 其实侯友宜真的没有 surprise。那台湾是优点也是缺点，台湾就是很麻烦 ，no surprise 就没有民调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就是一个问题。对，两难啊，他不善于作秀啦，不善于有梗嘛，有打点嘛，没有金句。虽然说我看到他接受唐蛟龙今天访问，他现在讲话比较顺的啦，比较自然一点，可是。因为我今天也碰到陈慧文，那就说是我们要下标题都找不到标题啊。是啊，对不起啊，吐槽一下。马上这个就是他的幕僚要帮他设金句嘛，就是金句组嘛，他们赶快成立金句组嘛。对嘛，要有这个组嘛，就是他事实上已经比较自然了，现在讲话不会给人家感觉好像有点内向啊，避暑。沈大佬叫阿亮哥去负责，他都不肯去。不是的，这个哈，就是难怪不亮，他要有梗啊，要有下标题的能力，这个。坦白讲，也不是个别候选人多厉害，赖清德也没有这种能力了。可是人家幕僚会帮他设计嘛，这很重要，超重要。真的是这样。那个柯文哲那是他个人的能力了，说实在。那事实上，我今天真的是看到有一些媒体在注意唐蛟龙那个访问，那出来想帮他剪个几分钟。剪不出来啊！对，尤其一般民众哦，现在资讯太多，这一大篇大家懒得看完，都会只记得几个句子嘛。啊对啊，所以他就要集中讲一段重要的。对，那电视台都很敏感的，他一定会剪出那一段。这个金溥聪会讲啊，跟这个脓包青春痘就是很好的金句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大家都记得啊，一下就记得了。金溥聪本来就是梗王啊，问题他那个都是斗鸡姿态。好啊，是越搞越糟糕。对，这个梗不适合那个梗，大家懂了啊、哦。